蔡总统宣布要捐赠欧美国家1000万片口罩。其实提供口罩等防疫物资给其他国家，只要是行有余力，都是好事。可是现在的问题是，到底政府是不是行有余力，大家不知道。孙院长，大家早安。政府过去一个月来全力打造口罩国家队，经济部结合业者，在短短一个月内扩增数十条生产线，让口罩生产量从每日不到200万片上升到1300万片，政府的表现值得肯定，我也给你们拍拍手。上个礼拜蔡总统宣布要捐赠欧美国家1000万片口罩。其实提供口罩等防疫物资给其他国家，只要是行有余力，都是好事。可是现在的问题是，到底政府是不是行有余力，大家不知道。中央疾病疫情指挥中心曾将口罩分为民生、医疗、公务、商业与储备等5种用途，但是现在对外公开的却只有民生用口罩的数据。在卫福部目前的口罩供需资讯平台上，有提供健保特约机构的口罩剩余数量，可以及时更新每个药局还剩下多少口罩，来方便民众购买。但是这样的资讯其实还不够，到底每天每条生产线有生产多少，各单位分配了多少，每日的储备有多少，全部的储备有多少，未来储备预期还会增加多少，民生、医疗、公务、商业的口罩各是分配多少，这些数据就像是一个口罩的大黑箱，真实的数字只有政府才知道。尤其现在国人还在路上排队买口罩，海外还有200-300万台湾人还在靠台湾亲友的 quota 才能够有口罩可以寄，所以当政府一下子宣布有1000万的口罩可以捐给国外的时候，民众当然会质疑，为什么政府有这么多的口罩可以送人家？这台语啊，做谁家都无搞闹堂拍瓜。所以本席要求，政府在将口罩援外之前，一定要将口罩的数据透明化。相信只要将这些数据都公布，大家看到未来口罩的存量是够的，未来国内外的台湾人口罩都够用，那么政府要捐赠国外更多的口罩，相信一定会得到更多国人的支持。因此本席呼吁政府尽快的将口罩的统计公开，透过这个口罩统计透明化的过程，争取更多国人的支持，借以帮助政府来推动口罩援外的政策，也让台湾更加能够帮助全世界，也让更多的国家来感谢台湾，支持台湾。谢谢。